体育中心综合报道，洛基与国民系列战首场比赛，靠着近况火烫的拉梅修 DJ Lee Marinu 击出首局首打席全垒打，加上六局时又轰出两分炮，单场双响炮的带领下，中场洛基以5-1击败国民，拿下系列战首胜。拉梅修今天单场5-4，除了双响炮外，在二局上二出局一垒有人的情况下，击出深远二垒安打，带有一分打点。洛基本场比赛的5分里，有4分都是靠他打回来的。洛基先发投手贝蒂斯 Chad Bettis 今天也表现出色，主投7局仅被击出3支安打，送出5次三振，仅在5局被肯德瑞克 Harry Kendrick 击出阳春炮，失掉唯一的一分。随后8、9局，洛基先后换上肖 Brian Shaw 及麦基 Jake McGee 登板，都没有让国民越雷池一步，帮助洛基守住胜利。拉梅修美联社，贝提斯法新社。